信仰的道路中，也许曾经迷惘，失去方向，甚至感到前路茫茫。原来神一直都在，并且他胜了世界。因为有主的保险，让我们的罪得以洗净。感谢天父牵着我们的手，因为有他，让我们感到平静安稳。接下来要献诗的诗班是毕后教会综合诗班。毕后教会综合诗班的班员是由国中生以上所组成，诗班的成员是利用每星期六下午一起练诗，彼此互相学习，互相得着造就。经上哥罗西书第三章15-16节，传道者保罗告诉我们，当用诗章、颂词、灵歌彼此教导，互相劝诫，因为我们是对神献唱，心被恩感歌颂神。人若有愿做的心，必蒙悦纳。神在我们的生活中注入了新的生命、新的改变，让我们因着他生命全然有了盼望。在我们人生中，总是会遇到风平浪静，或者是大风大雨的时刻，不要忘记，他总是慈爱的，并亲身的告诉我们，他一直都在。就像我们诗班所唱的一样，神一直都在我们的旁边，随时都做我们随时的帮助。毕后教会中国诗班要献诗的曲目有两首，第一首《荣耀颂》，第二首《教会唯有一根基》。Oh,
主。